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英雄市场，我是英雄市场。各位有没有玩过坦克大战或是猫狗大战？反正呢，那种游戏呢，就是一人站一边，然后互相丢，把对方击毁为止啦。咱今天就是要来争这个，来互相伤害啦。互相伤害啦。好，今天的场地呢是选在这个新化的极限公园哦。那我觉得这个区域算是蛮好的，因为你看，比如说我站这边好了，然后市场站那边。然后呢，中间这一块呢是我们未知的一个区域，所以我们这样球丢过去的时候，其实看不到对方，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的绝佳位置了哦。那我马上开始吧，三战两胜，被打爆的那个要记得发出哀嚎声。剪刀石头布，好，你先。没中，好了，换我了，一百力，啊，中了，获胜，在哪里啊？在哪边啊？耶、yeah, ，第一局由我获胜 ，Round Two， 等下输的要接受最终惩罚，我觉得输的就去爬那个。不行啊，爬那个会死人啊！我跟你讲，爬左边那个小的就好了，那、這个。中了啊！中，中了！哈哈哈哈哈！This much, all the girls don't feel like this. 哈哈哈哈哈 ！OK， 输家进行大惩罚 ，Go！ 好的 ，Winner 是我，所以呢，助手四成接受惩罚。其实惩罚也还好啦，如果你体力够的话，应该三两下就上去了。只要从最下面呢爬到最上面，就让你过关。OK， Let's go。啊，知道，因为他真的上不去啊，我们只好换旁边简单一点的。加油，快成功了 ！I'm a king of the world。才两公尺的你拼个屁！好，各位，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次的坦克大战啊，希望你会喜欢。如果反应热烈好的话，我们下一次我们就改石头。好啦，各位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，那我们就来按子影片观赞，明天有新影片，那就交给你们 see。